且都是前排的拍摄，清晰的画面。迷晕菜了，你瞅瞅。刚才咱们也是看到了一点加餐，奶爸是给放到了骰子位啊，小熊也是，我看着是向着骰子位的方向，你瞅瞅。感谢兔兔哥定情之所爱的告白，猫宁下午好。好，来了，我们小熊一点的加餐。阳光下的小熊熊啊，今天小熊中午睡得挺好，今天中午是1:01，咱们看的是1:01起床回去的，是吧？可善良了，我们小熊，可善良的小熊了。欢迎午夜飞行，太乖了。站好。坐好，别晃。坐好。来，一点的加餐。今天没有一字马。欢迎用户3638高老庄。午夜飞行，人气式联机，逍遥华。为啥一卡一卡的？大家看卡吗？我这块看倒是不卡呀。波波木兰，你看是不是要清一下手机内存啥的呀？手机闪光灯关一下，手机闪光灯。我倒是不卡。欢迎聪宇。不卡是吧？不卡，宝宝萌兰，你看是不是要清理一下内存啥的了？有时候内存满的话，看起来就卡。欢迎快点哥。哎呀呵，我看看啊，第二波也是传回来了，咱们一会儿接着看啊。目前看的是一点加餐的第一波。感谢兔兔哥，真的爱你，感谢兔兔哥。完美的小侧身，完美的小侧脸儿，完美的小嘴筒啊！欢迎丰硕哥，欢迎兔儿。想要试水吧。欢迎大菠萝。别晃。感谢大菠萝，人气20连击，今天900可以，今天我810。欣欣下午好。哎呀，每一个人的手机我怎么都一样。又叫一个人。你好，你说什么？一吃完饭就来看萌兰了，得嘞。咱们开启下午场了啊！对，我也是下午开的，810。哎，抱抱萌兰跟大菠萝开始了啊！11哥下午好，欢迎11哥。我1220，哎呦呵，那大菠萝750行，大菠萝垫底儿啊，稳了。你这儿开这波一卡一卡的啊，大家好好看看，是一卡一卡的吗？我这儿看的话就不卡啊。大菠萝今天看见什么了？今天去现场啊？今天瞅着10点半加餐了，瞅见乌鸦偷我们苹果没有？不卡是吧？不卡得嘞，大家卡的话，一个是退出重新进，一个是清一下手机的内存。啊，实在不行的话，抖音的话也是重新的关上再开试试。
啊，你是10点半第3波。行，拍照，拍照。是，今天人也不少。周一的话，有时候比周六、周日人还多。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感谢大家的小心心、人气票、留榜数据啊！妈，吃完它应该就下来了。它里面还有一个。没有，这最后一个。今天是人不少呀，手里有能量的，咱们把能量也是续上啊！哎呦，可爱的小熊吃的香香的啊！中午睡的也是挺好。中午吃完10点半的加餐，我们吃了会儿竹子、竹叶，然后我们是去到了蹦床上睡觉休息。在1点01的时候，我们小熊起床的啊！欢迎吉儿姐，下午好！第2波我们继续啊！欢迎影子哥、YQ 哥，下午好！红姐，你都不能理解是吧？就怎么说的呢？都不能理解，那这是什么拿的笋啊？这是啊，这不是拿手拿的笋吗？不能理解啊！下午好，吉儿姐，下午好，欢迎梦中花语，感谢红姐小心心16连击，门票14，动物园加熊猫馆14。小手手小脚脚啊，完美的小嘴筒。好好吃啊！卡了？为什么这么多人说卡了？我自己进直播间看看。等会儿我自己进直播间盯一会儿。感谢 YQ 哥的亲吻，感谢 YQ 哥，我自己盯一下，我瞅瞅怎么个事儿。哎，因为现在好像已经3个人跟我说了，3个人跟我说的话，我自己盯一会儿。780，你瞅瞅。哎，大家没卡的没事儿，没卡的更好，没卡的咱们好好看啊！我来盯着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对，我电脑看反正是不卡，我现在在用手机在看。欢迎 Bookworm， 欢迎香气 CC。是萌兰吗？没错，是萌兰啊。我们现在看的是我们萌兰的加餐1点的加餐，今天是在骰子位。就的吃不下子，然后就给你弄完了吃了，不让你吃。咱没调蓝光，一定调蓝光啊！咱们每一波呢都是非常清楚的画面。欢迎温柔的晚风。我看没卡呀，怎么词儿姐也说卡了？我这一直盯着手机呢，我这儿没卡。哎，喜欢萌兰，咱们点好关注，每天来，每天在咱们播播间都可以看见我萌兰当天最新最全的视频画面啊！点好关注不迷路。感谢800万年。感谢风硕哥的盲盒，
感谢 SILENTLY，你最好看。嘿，都是可爱的大宝贝们。没了。今天上午如果没有看到我们小熊贴贴宠粉儿，大家下午也可以收好直播间，咱们都会带大家回顾到啊。欢迎兔小美，今天上午也是贴贴专场。这要便宜就不喜欢非要吃的东西。能吃的津津。我都懵了，不都行了？七七，还有1分钟。没看着贴贴专场是吧？咱下午补起来啊！下午补起来呀！感谢红姐为你闪耀，妈耶！丰硕哥1240，丰硕哥，你是昨天你是也最高不是？没了，不太满意了，没了。看看我们1点的窝头，翻开窝头，好看呀！昨天没开，我怎么记得你好像连着好几天都是很高了。来1点的窝头，我们小熊吃上了啊！来，时间到了，各位。窝头啊！来，时间到了，各位进场馆了。我看了一波，我这块看是不卡各位，时间到。啊，我这块看是不卡，到时候大家要再卡的话再跟我说吧。我看了这一波，没有看见卡顿啊。如果再卡的话，再跟我说，我再看。照这玩意儿看这个身高是不是？卡转圈卡是吗？我问问一姐。吃上窝头了是吧？我刚才用手机看也不卡。大家这个是吧？好嘞，不卡那就太好了啊！卡的话自己退出重新进，或者就是检查一下自己的清晰度，然后实在不行清一下手机的内存，试一下。我们小熊窝头是吃完了是不是？窝头吃完，看看我们小熊什么安排啊？这是要送个大礼是不是？这小姿势，哎呀和小尾巴抬起来了。呵，黄金万两。送黄金了。黄金万两啊！乌鸦来晚了。你看这乌鸦现在又过来了，哎呀，天天这个加餐的话，乌鸦就是窝头都吃了，盯着啊！欢迎姐们儿哥。金黄的啊！下去了，来我出去。啊，一个方向。乌鸦的话没机会了啊！我们小熊1点的加餐呢，窝头也是要好好的吃掉，笋也是吃完了啊。吃点去。然后小熊应该是在竹子位要整点小竹子、小竹叶，应该是没有回去啊。前方小伙伴没有给我发说小熊回去了，可能是我们小熊要再整点。哎，过去了啊，是吧？我们小熊这个天天养的小鸟啊，麻雀、乌鸦、斑鸠、喜鹊，欢迎黑桃 A。
我们坐下吃竹子了啊！欢迎大家来到阿三的波波间，下午好。咱们小熊呢吃完加餐之后，我们再补点小竹子。一会儿小熊如果回去休息或者上床睡觉的话，我会带大家来回顾早晨小熊的贴贴专场啊！感谢黑桃 A 人气票连击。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。有这么大的手感，真切。哎呀，吃饱饱。竹子喂吃竹子了啊！他们小熊的吃播也是非常的治愈。群里发的截图好，我看一下发的截图。哎呀呵，截的我们小熊米奇大朵是不是？哎呦，我跟你说，刚才米奇大朵真绝了。然后如果还想看米奇大朵的话，咱们主页作品也是发了作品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今天发了一个贴贴的作品，发了一个大朵的作品。哎呀，大家可以先去看看啊。这里头看呢，那你后。来，时间到了，各位管理走了。时间到的话，我们也。这个看着。这没好，这上个根儿吧，这不用。保持安静啊！看不见往前走。哎呦呵，这镜头一拉，大老黑跟铁王座上站着呢，盯着我们小木兰呢，这是啊。啊，还有鸟，它一起。保持安静啊！往外限时参观，5分钟时间，尽管无效。那漂亮的，看见？太喜欢了。保持安静啊！那个是吧？啊，这样子，我也看一个头，哪跑的？咱们小熊这吃完加餐之后，来到了竹子位啊，整点小竹子。吃饱饱的，吃饱饱的，也是看看一点小熊是什么安排。放大看。什么搞那么窄不合适？就是自己。妈妈，你安静啊！孩子。这里面还有的吧？就得用蒙奶妈，哪有吗？有那个，我就能照钱。好，得多少钱人家？就在这看就行。
大熊猫的咬合力是非常厉害的啊，而且竹子也是我们大熊猫的主食，这个主要的食物。每天的这个能量来源主要是靠吃竹子。拿竹子吃饭了。哎，这咬合力可是杠杠的呀！看他自己牙好痛。欢迎 TIN， 太可爱了，是不是？白白净净的，奶乎乎的，可可爱的，往这一坐，认真的干饭。好，安静啊！跳舞的提前离场。他这个床最行了，但是早上也挺忘背过来的。那个树比他上的舒服，是不是？啊，他自己有时候滑梯啊。你们还给他弄一个111，看见了吗？对，从那出溜下来了。他现在不想玩，他饿的你看。今天可能有点饿。感谢关注，感谢大家的关注。每天来到咱们播间啊，都能看见我们萌兰当天最新最全的视频。早晨的话，咱们是8点开播；晚上的话是7点钟开播。一整天，咱们随时进来，随时看。欢迎灰灰。咱们这是短延迟的直播形式，比现场晚个几分钟播出。因为看萌兰是需要这个限时的，5分钟一波。咱们这种形式呢，不受人数限制。每一波呢，咱们都有小伙伴进去给咱拍，拍完给我传回来，我给大家放，是这么一个流程。如果现场直播的话，它是有人数限制的，最多的话好像只允许2个人接力，那就是能进去就进去，进不去就只能在外边排队等着了。咱们现在这种形式之后，每一波都能进，每一波都是前排拍摄，每一个5分钟咱都能从头看到尾，精彩画面，不用担心错过任何一点点啊！来，时间到了，各位朋友，马上走了。下一波我们继续接上，咱们就是省去中间排队等待的时间，咱们一波接一波通。好，安静啊！场外限时参观，5分钟时间，放不下。欢迎香香公主漫步人生路。安静啊！好，孩子。你听现场这个声音也是，哎呀，下午人是比上午还要更多啊！下午好，下午好，欢迎6961啊！是，这下午人也是，哎呀，多呀！我们再来挑选一根儿。欢迎刺哥，下午好啊，大家，咱们一起看小熊下午场了啊！目前是吃完了1点的加餐，来到了竹子位，吃上小竹子了。这边孩子给你说傻的，别撒你家孩子身上怎么样？我在这你看我吃吗？那这是
这不是吵架吧？这个。大熊猫主要是以竹子、竹叶为主，然后我们现在每天看见萌兰吃的，还会有看见萌兰吃苹果、吃这个竹笋，然后吃胡萝卜、吃窝头。啊，有时候能看见小熊吃红枣。欢迎 DORA。安静啊！你叫人把他大熊猫扇巴掌啊！好了，照片了。欢迎布基哥。再看不见。定了一下，欢迎月月。欢迎加号，欢迎六小宝。我们已经3天没有大稳了啊！欢迎佩迪。上班族。妈妈不让。好，最后1分钟啊，抓紧时间参观。参观完游客可以往馆内走了，馆内有熊猫。感谢佩迪人气是连击。下午也是这个反光比较严重啊。没地儿了。这能看见小客人。哎，没错，招人稀罕的小熊。来，时间到了，各位游客，管理走了。时间到啊！嘟嘟小脸儿，完美的小嘴筒。管理走来了。2位想看再买一遍啊！下一波我们继续。哦，下一波刚才下载完了，来可以连着看啊，可以连着看。欢迎绵绵。好，安静啊！往外参观，关注时间。哎，绵绵下午好，大家下午好，欢迎小熊饼干，欢迎 F1哥，下午好啊！小熊吃的正香啊！
我在里边呢，我在里边拍着呢。欢迎用户9281。欢迎爱爱。感谢吉祥二宝，你最好看。感谢不难。我们小尾巴抬起来，这是又来了赶脚了，黄金万两啊！又送了一次大礼。欢迎猴子哥，樱桃小丸子，要去蹦床睡了。小丸子，想一想，回看看啊，这个方向是上床的方向。小熊上床睡觉了啊，躺了，咣当了，一咕噜了。小熊在外边开睡了啊！睡了，上蹦床睡了。开睡了，开睡了。开睡的话，小熊下一次的加餐呢是1个小时之后3点的加餐。然后咱们也是一会儿看看小熊几点会起床啊，让我们小熊也是好好的睡一觉，我们吃饱饱睡香香。感谢阿飞加入三太子粉丝团，欢迎阿飞。左边第2块玻璃，透过那个吊篮能看到脸。好，时间到了，各位早点走了。哎呀呵，让小熊好好睡啊，吃饱饱，睡香香。感谢用户8614小心心。走吧，咱们去这里看。在哪？他说轮胎后边呢，你看。哦，看见了。停着。你看这后边，你看我看这上面。这个杆看着，下回你也带杆的。下回看见了20
啊，在那儿呢，上那边，上那边。下回你也得咱家有事儿。喜欢的那个是。看不到。那你过来一个骰子，在他那个骰子。骰子后面。那就挂着一个骰子，那种木头的。往那边。看不过来，这个最小的。看后面。看不着啊。只能看那个屁股。啊。欢迎小琴。对，这就是我们西门三太子蒙兰。吃完加餐，然后吃了会儿竹子之后，我们是上床睡觉了。上床睡觉的话，3点还有加餐。咱们让小熊好好睡，然后一会儿看3点加餐前，小熊几点会起床啊？熊猫的话是喜冷怕热的，冬天对于猫猫们来说很舒服啊，夏天的话对于猫猫们来说很难熬。小伙子，你手机那个灯光要关一下，手机的这个。熊猫是喜冷怕热的。给咱们换一个角度啊，看看小熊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小睡姿。欢迎沉香。看不着。哎呀呵，萌萌哒。现在的话也是小脸儿对着这个游客这边儿啊，侧身儿。但是在现场的话，大家可能看自己看的话看不了这个角度，这个角度的话需要你把自拍杆举得很高。大家去现场，如果碰见我们小木兰在后头睡觉的话，如果自己没有很高的这个自拍杆的话，可以蹲下看，啊，蹲下也能看到。萌萌的话出来，萌萌的话在亚运馆，萌萌现在是跟萌大每天的这个会进行轮展。啊，今天就是萌萌是吧？嗯。相机上找不着那个位置，我往前推到底，往前推到底。下午限时吗？看萌兰的话是全天限时的，只要萌兰在外面的话就是全天限时的。对，萌兰在外面就是5分钟一波，像我们小熊回去之后，那就是不会放人进去。感谢兔兔哥人气式联机，到今年的7月4号是11岁。你就从那个中间那树干往右到那个栅栏那个缝里，看到了。有那种大公铺嘛，然后就上下铺，然后在那边。也许就不让进。原来是小。他确实有一些那种破布料的，真来那么。哎，那这一波到时间之后。